第482集。方寒度化的元无伤，在这头太古抱元虚仙的体内，到处都是妖兵妖将，随便拿出一点点来，都可以繁衍成一个妖族的大本营。这些繁衍出来的妖族都可以当作猎杀历练的对象。突然之间，在远处的空间之中传达出来了一股股的波动，原来是羽化三圣中的两圣突然一下晋升到了混动秘境。而在诸多太上长老之中，有一位太上长老也晋升到了界王境，修炼成自己的世界。至于风白羽默坐着，身上一股乌黑的气息冲天而起，凝结成了许多神族的虚影。他就好像是神族的老祖宗，体内诞生出诸多神族。最后那黑影的世界中，千百轮黄昏似的日头出现，那诸神的影子开始衰老，突然一下腐朽，都化为了灰尘。而风白羽的体内似乎是一个古老的封印在打开着，砰，一个混动出现在了他的头顶。这个混动世界稍微一运转，方圆十万里之内的天地元气几乎是瞬移进入了他的体内。修成了混动秘境，这个混动好强大的力量，但是还不能和我的世界相比。如果这就是风白羽的力量，那真是令人失望。方寒看着，心中暗暗道，风白羽体内封印着极其强横的力量，但是现在表现出来的虽然强横，方寒仍旧是可以一巴掌就其击杀。但是他观察之间，又是一声响彻，竟然又有一个混动出现在了风白羽的头顶。这个混动力量更大，而且不是别人的混动，是他自己的本命混动世界，足足两个本命混动世界相互呼应。两个混动世界，善恶二心大佛法。方寒吃了一惊，修炼出两个本命混动世界只有在极乐和尚身上看到过，难道风白羽也修炼了这种佛法？不过他还没有回过神来，风白羽的身体咔嚓一响，体内一股古老的力量在运转着，轰隆一声，又有一个更大的混动从他的体内冒了出来。不过这个混动其中闪烁出了衰竭死亡的气息，似混动又非混动。三个混动怎么可能？这不可能修炼得出来，违背大道原理。方寒不敢相信。方寒竭力推算着原理，但是更让他目瞪口呆的事情出现了，又有两个更大的混动从风白羽身体中冒了出来。这两个混动其中有混乱枯寂的气息，但力量笼罩之下，同一境界无人能够抗衡。师兄啊师兄，你费尽心机潜伏入神族，偷学神通，创造出善恶二心大佛法，企图超越世间自在王佛，做佛门霸主，但是却没有想到我如今先走一步了，转劫归来。虽然力量弱小，但却领悟了五衰之道，练成了诸神黄昏，无发五衰，天人难以避免。诸神总有黄昏，人生总有穷尽之时，天地茫茫，无人永生啊。风白羽喃喃之间发出了一声长啸，也不知道说些什么。五个混动突然连成一片，五环运转之间，力量生生不息。在他的体内似乎有一尊无穷无尽的神元提供力量，使得他永远不会有力量衰竭的危险。方寒，大功告成了，出关吧，咱们这就前往太一门。风白羽一睁开眼睛，脸上显现出笑容，气息并不强烈，但却有一种古老而神秘的淡淡威严。五个混动，而且每一个混动都不相同，联合起来绝对不是五个混动境高手加起来那么简单。方寒心中默默地推算着风白羽的战斗力，现在的风白羽实力飙升，足足可以对抗虚仙甚至更强。
不过自己依旧能够压制得下来，但是这种成长速度实在是太过恐怖，而且他隐隐约约地感觉到风白羽的体内封印了巨大力量只打开了一丝，真正磅礴的元气还深深地封印着。五个混动联合起来组成五个连环，显现出了一丝最为神秘最为强大天人五衰的奥妙。方寒想象不出来这是风白羽领悟的诸神黄昏之奥妙还是别的什么法门，当然这门妙法几乎是有一些类似于小宿命术的威力的，神秘浩瀚强大无所不在。诸神黄昏终于小成，五衰之奥妙开始显现，神族的末日也最终降临。风白羽的意念回荡在方寒的脑海之中，方寒，你现在的实力可以抗衡太皇天，而我的实力足可以抗衡太和天太虚天两大虚仙，我已经把天皇境中的气灵震旦神皇也炼制到了混动境的程度，天皇境经过我的气炼威力大增，不过我这次去太医门要防备的是永恒神炉这件仙器。我知道永恒神炉毕竟是太医门的仙器，仙器的威能所向无敌，方寒道，而且太医门知道大战即将来临，也肯定和我们一样加速时间提升修为，我们两大门派合并成的造化门也未必真的是太医门的对手，不过加上玲珑福地也足可以占领上风了。诸多弟子听令，一切各就各位，我把时间流逝逆转回正常状态，你们依照操练时候的阵法占据羽化天宫太古陨石各个角落，我来把这两件绝品道器最终串联起来。突然之间方寒大吼一声，双手一抓，羽化天宫这件绝品道器和太古陨石突然碰撞在一起，两大绝品道器的气灵也在方寒法力运转之下相互印证提升实力，这两件绝品道器相互融合开始改变形体，而且群星门的太古陨石和羽化天宫外表的形体开始改变，好像一艘巨大的虚空战舰古老大船承载众生行驶向彼岸，这艘大船前后足足长达30万丈，稍微在空中一摆动就引发了巨大的元气风暴横扫万里，许多大山上的树木都被直接连根拔起，新的一件法宝绝品道器已经开始变化为了雏形，轰隆，三道虚影从方寒身体中冲了出来，第一道是玄无辜，第二道是宇文姬，第三道最为强横是手持辽日金枪的男子袁无伤，三道虚影相互之间打出了千万圣光，辉煌直接贯穿万古时空，他体内的三大虚仙也再次出手配合他凝练，不一会儿这两件绝品道器就连接在一起，互相之间阵法沟通，元气滚滚不绝，羽化门群星门中的仙道两大门派此时此刻才真正的联合在一起。走，方寒一下串联了两大绝品道器，所有弟子各就各位，突然两件绝品道器当空飞起，这一艘古老大船模样的宝贝乘风破浪向玄黄大世界中轴线上深处飞了过去，参加仙道大会。玄黄大世界的战争终于缓缓地拉开了序幕，天空蔚蓝蔚蓝，烈日高高悬挂在玄黄大世界的中轴线上，一道道的剑光盾光划破了平静，无数的修士从四面八方出现汇聚而来，这次仙道大会除了玄黄大世界之中所有的仙道门派之外，还有无数的散修小门派，甚至是玄黄大世界之外不远的一些星球上的修士门派都会来参加，玄黄大世界周围有无数星球，修士也是不少，
比如方寒老是伪装的乌拉王子，其中乌拉星上的修士也颇为强大，有一些长老也修炼到了长生秘境，成为万古巨头。像乌拉星这样的星球成千上万，也是一股不小的势力。玄黄大世界的中轴线上风水十分之高，处处都是锦绣的高山，一座座的山峰晶莹如玉，灵气从上面散发出来，弥漫在空中，绵延不知道多少万里。许多的珍稀禽鸟飞来飞去，当空长鸣，显现出了仙家的美妙意境。本来这是清净之地，太一门诸多外门弟子甚至是俗家弟子居住的地方，但是现在却人声鼎沸，无数的修士或者是从外面飞来，或者是从天外飞来，手持符罩进入其中。他们手持着符罩，上面一尊尊的灾难天君形体，正是太一门的邀请函。畅听网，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你的畅听别样精彩，3w.听85.com。第一次在玄黄大世界之中有如此之多的修士云集，也只有太一门这种巨头门派雄霸数万年才能够召集得到。换了是羽化门，方寒发动召集令，绝对没有人会去，就算是玲珑仙尊都不行。看，那是通天剑派来的，甚至连他们的城池通天剑城都降临了这里。突然之间，无数修士神通七重、金丹高手，甚至是长生秘境的巨头都骚动了起来。天空之中出现了一座巨大的剑城，这剑城是由一口口的宝剑建筑而成，锋利绝伦，充满了次天而上的气息。一件绝品道器通天剑城，其中是仙道十门通天剑派的所有弟子，包括太上长老都在其中倾巢来参加仙道大会。现在大劫将至，没有任何门派敢孤身前来把弟子留在山门之中，否则的话被人抄了老巢，灭掉门户，连哭都来不及。这才是真正的仙道石门的威严。一个修炼到了不死之身的巨头道：我们西夏星虽然有一位参悟了空间法则的老祖宗，在诸多星球之中也算是佼佼者，但和仙道石门不能比拟呀。通天剑派算什么？和太一门比起来什么都不算。一个长生一重万寿境的老头道：我们青流星这次希望能够和太一门攀上关系，整体投靠太一门。谁不想归附太一门？传闻这次仙界都下来了使者，知道太一门统一玄黄大世界，以后啊，太一门肯定会越来越兴盛。而且我感觉到最近恐怕是有大劫了，在一些偏远的星球上出现了许多天魔，对玄黄大世界进行的包围之事。上次我的一个朋友就是下弯星的老祖宗，修炼到了不死之身，但是到偏远的星球去采药，居然就被天魔围攻而死。恐怕魔族入侵，我们玄黄大世界之外的势力根本难以自保，如果投靠了太一门，那就高枕无忧了。一群一群的修士聚集进入太一门的外门山脉之中，向前进发，其中一些熟悉的修士相互交谈。这次仙道大会所处的位置是太一门的灾难殿中，灾难殿建立的位置是广阔的灾难平原之上，处于太一门山门深处，广阔巨大，可以容纳亿万修士。看，一元派也来了，那是一元派的山门，一元珠所化的光芒。天空之中又飞来了一尊足足有数百里大小的球体，这光芒球体稍微运转之中，里面显现出了许许多多强大的存在，又是仙道十门之一的一元派。这一元派的山门绝品道器飞越过了诸多修士，
向远处射入，进入了太医门的中央深处。前面就是太医门山门灾难殿的所在位置了。一元珠飞行之间，突然传递出声音来，猛地加速追上了前面的通天剑城。其中一个声音继续道：“通天剑派的道友，还请留步。剑师傅，你们这次前来，我还以为你们通天剑派还和羽化门的方寒勾勾搭搭，不会前来了呢。”一元珠之中飞出来了一尊身穿宽大道袍的老者，对着缓缓停留下来的通天剑城道：“唰！”一道凌厉的剑气冲天而起，在那剑气之中显现出了一个中年人的形体。这中年人脑袋后面一圈剑光，剑光之中无数的小人在挥舞着剑势，杀招迭出，每出一招，观看的人都会觉得那剑招好像刺入自己心窝一般。这就是通天剑派的掌门人剑十五。真元老道，功法可以胡乱修炼，话可不能乱说。剑十五道：“你何以见得我们通天剑派和羽化门的方寒勾结？”“哈哈，还说没有，你们通天剑派的首席弟子焦飞早就已经和方寒结成联盟，还要替他四处拉拢，搞什么执法弟子。那焦飞甚至还到过我们一元派中来，可惜的是我一元派知道那小子是个什么货色，言辞拒绝。我看你这次怎么向太医门交代。”一元派的掌教至尊真元老道哈哈大笑起来：“你！”剑师武脸色一寒，正要争执，突然之间远处一只大手轰隆出现，气流凝固，整个通天剑城一元珠全部都被大手带动的偏离了轨道，向太医门深处飞去。那大手之上出现了太皇天的声音：“两位掌门不用争执了，现在所有的仙道门派都到齐了，都前来灾难殿中吧，你们收了山门法宝再说。”这太皇天好大的法力。通天剑派的掌门剑十五脸色一变，他有可能要突破到天仙业位，变成真正的仙人了。在很多年前，太皇天就已经修成了生死法则，到达长生十重真仙。通天剑派的一位太上长老徐徐地把通天剑城收去了，巨大的剑城渐渐缩小，变化成为了一尊小小的模型城市，进入体内世界。而通天剑派的一大群太上长老、大长老、各个真传弟子都随着太皇天的大手进入了灾难殿堂之中。灾难殿是建立在一个巨大平原上的大殿，那巨大平原处处都是一种光滑乌黑的地面，在此时的地面上成千上万的桌子排放着，上面堆放了无数的仙果、仙丹、仙酒宴请宾客，更有许多天地之间罕见的奇珍茶叶、茶水，显现出了太医门的财大气粗，不可一世。现在成千上万的修士逐一落座，有一些修为浅薄的弟子只能站立着，能够落座的最少必须要有金丹的修为，而长生秘境以上的修士可以进入灾难平原中央的灾难殿堂之中，拥有一席之地。至于仙道石门的修士则拥有的权力大一些，都可以进入灾难殿堂之中。不过就算是这样，在灾难平原上的无数修士可以看到灾难殿堂之中诸多巨头的开会谈判。通天剑派、一元派两大仙门同时收了山门，进入其中，就看见巨大的灾难殿堂之中许多门派的掌门都已经到齐了，如日月剑宗、丹顶剑派、万归仙岛、水晶洞天，这些门派的掌门、太上长老、大小长老、真传弟子都端坐其中，而太医门的诸多太上长老、掌门坐在最上方，其余的一些位置空着，如玲珑福地、羽化门、群星门都没有人来。剑十五看着心情一颤，按照道理，玲珑仙尊拥有着足够抗衡太医门的势力，
不来是在情理之中，但是羽化门、群星门居然也不来，难道自大到了这等程度？要知道，太阴门这次符诏可是极其严厉，是秉承仙界意志，所有修士对抗大劫，若是不来，视同仙界叛逆，人人得而诛杀之啊！听众朋友，您刚才收听的是《梦入神机》的长篇玄幻小说《永生》第482集，是由陈颂无声为您播讲的，欢迎您继续收听。